我们今天来到这里是内洞国家森林游乐区。内洞国家森林游乐区在这个乌来信贤这个地方啊。那我们现在就要进去了，进去参观，我们往里面走。嗨，大家好，我是生态导览解说员，我叫王乃英。今天来到这里是内洞国家森林游乐区。那全台湾有18个国家森林游乐区，北部大概有6个。那我们今天来的是内洞。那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内洞森林游乐区，整个面积大概有1100多公顷，海拔大概有飙高到将近800。那这里面规划得很好。早期这个地方叫做娃娃谷，因为以前这里青蛙很多，在我们年轻的时候，高中生出来考若露营都会来到这边，然后后来现在把它辟进成国家公园。其实整个园区里面有3条重要的步道，大家可以地图看一下：森林浴步道、观瀑步道、赏景步道。然后这里瀑布有3个瀑布，如果这个步道 O 型走一圈，大概4公里多。半天的时间可以行程完，然后因为这个地方生态非常不错，蕨类、鸟类、植物都非常好。那等一下我们就顺着步道慢慢往里走，一边走我们一边慢慢的做介绍。大家好，我们来看一下，在这3边正好有一排植物，就是这个水鸭脚秋海棠。水鸭脚秋海棠是台湾特有种的草本植物。那它喜欢在大概海拔800公尺以下的山区阴暗的这个坡道旁边那你看它的叶子是不对称的，因为叶子长得有点像鸭子的脚，所以叫我们喊水鸭脚秋海棠。然后它的花，它是雌雄同株异花，在同一棵上面你会看到雄花跟雌花长得是不一样的。我们这边可以看一下，这里有很多花，看一下这边有很多花粉，这个就是雄花，雄花有很多花粉，然后这种的就是雌花，雌花树头授粉之后，然后就变成它花谢就会结果，这个果实还没结好，所以这个雄花、雌花是长在同一树上的。雌花授粉以后，它的果实长成什么样子？这个就是它的果实，看到没有？果实长成这个样子。然后在这棵水鸭脚秋海棠旁边还有很多小昆虫，这里有一个小蜡蝉，好几只，这里一只，这边也有一只蜡蝉。我们刚才看到这个水鸭脚秋海棠，对不对？那我们看到在水鸭脚秋海棠这里躲了一只昆虫，它的保护色很好，在这边来看一下，这里有一只是什么？哇，有没有看到？好大一只哦！我们不要去太惊扰它。你们晓不知道它是谁？它是棕丝科纺织娘属的，你可以很单纯的说它是棕丝，但是棕丝种类有很多。这只是纺织娘属里面比较大的，它叫宽腹纺织娘，它的长度大概可以长到7公分左右，所以这一只还算不是挺大，但是已经够大了。然后它的脚很粗壮，脚后面是褐色的。它整只这种纺织娘，它本体有绿色体、褐色体，有不一样的。那目前看到这只是绿色体的纺织娘。
看一下它的比例哈，我的手指头这么长，从头到尾就差不多有一只食指的长度了。有看到它的长度吧？哦，为什么会叫做纺织娘呢？其实这种昆虫哦，它会发出那声音，好像以前古时候那个纺织机的声音，所以取名就叫做纺织娘。那它这种宽腹纺织娘，它长度最高可以到7公分，所以这只已经算成虫了，已经是蛮大的了。那这个在台湾低海拔山区其实是蛮容易看到的一种松狮科的纺织娘属的纺织娘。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底下有一条河流，这条河流其实是蛮四溪，那旁边有一个瀑布，那旁边瀑布其实是另外一条乌沙溪，乌沙溪是南四溪的旁边一个支流，那因为水流量比南四溪小，然后它河床侵蚀，下迁速度又比较慢。然后乌沙溪河床跟南四溪之间就有落差越来越大，所以这里就形成了一个小瀑布，这个瀑布叫乌沙溪瀑布。那等下我们进去还会看到其他很多的瀑布，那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就是南四溪跟乌沙溪的交汇点。然后这里还有一只人面蜘蛛，很大，在这个地方。看到了一只很大的人面蜘蛛在那边。这里也还有一只，这里一只，那里一只，两只很大的人面蜘蛛。内洞游乐区这步道是非常平易，5星级的步道。前面这一段其实是很平缓的，大家走走看。然后树荫又很多，其实这个是在低海拔山区的一种阔叶林的植物啊。那走起来很清凉，然后这个地方哦，蕨类也非常多。你看一下旁边，通通是蕨类。台湾其实是蕨类王国啊，台湾蕨类有700多种。那蕨类其实是在植物界是很少就有的植物。4亿多年前是远古蕨类，那3亿多年前是中古蕨类，2亿多年前是近代蕨类。所以蕨类啊，非常多。那蕨类跟一般植物不一样的，是在于蕨类不会开花，它是靠孢子脑繁殖的。那蕨类长得又很像，所以有人说蕨类感觉很累啊。其实你如果仔细去看它，有的蕨类其实是蛮漂亮的。那还有些蕨类是只有台湾特有的啊，比如说像笔筒树啊，刚才前面看到。没跟大家介绍，那个是欧洲人来台湾哦，特别要看的一种树蕨，非常高大，非常漂亮。那这里还有梭罗，还有观音座莲，各式各样的蕨类。那凤尾蕨，这里还有乌来特有种的乌来凤尾蕨，所以光内洞这里蕨类就非常的丰富，我们可以一边走一边看。这里看到一个植物是低海拔山区，在边坡很容易长的一种植物，是天南星科的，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是姑婆芋，它长得跟芋头很像，但是姑婆芋其实是有毒的，大家特别注意。然后芋头长什么样子呢？正好这里有一个芋头在底下。这个就是芋头，我们人吃的那种芋头，这是野生芋头。那上面这个是姑婆芋，姑婆芋是有毒的，要特别注意，它的汁液都是有毒的，不可以去吃到它。姑婆芋跟芋头差在哪呢？其实很简单，你手上如果有水，你可以试试看。姑婆芋它的叶子是水不会扩散的。这样一弄，水就会粘在上面。但是芋头不一样，芋头叶面有绒毛，它的水会成水珠。你再这样弄点水，
它会成水珠，然后会往旁边扩散掉，好吗？水珠，这个就芋头，这姑婆芋，这个是最简单的分辨方式。我们现在在这里哈，前面有一潭水，有一个水坝，就是这里这个水坝叫做罗豪水坝。罗豪水坝其实是1947年就已经建立好了。哦，那为什么叫罗豪？其实叫拉号，泰雅语哦，拉号是捕飞鼠陷阱的意思。所以当初这里以前可能很多飞鼠，所以这边有捕飞鼠的陷阱，所以它这里叫拉号坝。那后来就改为罗豪水坝。这里利用这水位的高低可以发电，然后刚才前面经过的发电厂，就是这里电可以输送到桂山电厂去，利用水位高低再发电。然后这里是一个坝底，其实这个是内洞国家森林游乐区里面的其中的一个景点之一啊。来到这里可以看看这个水坝。我们走在步道上，常常会看到有一些蛾类的幼虫，就是毛毛虫。但是有一种蛾类幼虫，毛毛虫很大，一般人看到有些人会害怕。这里正好有一只，看一下，这只毛毛虫很大，毛又很长，这个叫做巨网胎蛾的幼虫。其实它是夜行性的，通常比较晚上会出来，那白天也是会出来的，但是晚上会比较活跃。那它吃什么呢？它是吃一些地衣啦，一些那种苔藓之类的。然后它成虫，它会结茧，然后变成蛾，变成一种胎蛾。其实它的蛾还蛮漂亮的。那这个就是巨网胎蛾的幼虫，看一下。咱们看一下，这里有一只豆娘，豆娘也是金陵木的啊。这一只它叫做短腹幽葱，通常喜欢在溪流边哦。豆娘、青鳞都是一种指标生物，因为它的幼虫是水菜，水菜在水里要非常干净的水源，它才能存活。所以当你到了野外，看到有豆娘、有蜻蜓，表示这个地方水源非常好。那我们现在来到这里，其实这里水源是不错的，所以看到有很多短腹幽葱在这边。好，那我们现在来这里可以看到瀑布，内洞的第一个瀑布，好，在这边，这里以前是3层的瀑布，那这里的负离子非常的强大。这个瀑布就叫内洞瀑布，在这边看一下。内洞瀑布啊，其实又叫做信贤瀑布，它是在南势溪支流内洞溪汇流处的地方。它原本是很壮观的3层瀑布，然后水流这样下来，景观非常漂亮。然后这里的负离子啊，非常的多，大概负离子浓度大概是城市里的这个超过10倍以上，所以很多人会来这里吸收它的负离子，然后来这边做一些森林疗愈的动作，在这边休息。然后我们往这边走，这瀑布旁边有几个解说牌来让大家看一下。因为有很多东西不是每次来一定都会看得到的，但是在内洞这里有些什么东西这里都有。首先看到，我刚才讲到森林疗愈就是这样，大家借着这里，透过视觉、听觉、嗅觉、味觉、触觉五感跟大自然互动，然后就在这边灵修。常常会有人坐在这里，在这边做一些灵修的动作。然后在这个溪流里啊，它的生态非常丰富，鸟类非常多。这里都是台湾原生种的鸟，有的是候鸟，像这个黑喉山椒啊，它是在乌来这边很多的，它常常也会
高低海拔迁徙。翠鸟在水边吃鱼，人家又称鱼狗的，就是翠鸟。然后台湾紫啸鸫，这个也在溪流也很多。然后天色水东，今天是水流比较湍急，水流没那么急的话，你在南势溪、北势溪一定都看得到天色水东啊。那还有河乌，这都是台湾留鸟，随时在台湾都看得到的鸟啊。那灰麒麟、白麒麟，这个就是属于候鸟，冬天才会来，夏天看不到。然后水里面还有很多浮游生物啊，溪虾啊，台湾原生种的鱼类啊，台湾马狗鱼，然后台湾石滨，这都是台湾原生种的鱼类。在这边溪流目前有在护溪啊，所以目前这个溪流里这些鱼类长得都非常好。这个是这边的解说牌，这里有一个游乐区的图。我们刚才从这边游客中心进来，我们是走这一条，这条关瀑步道，所以我们有经过了水坝，然后顺着南势溪一直走到这边。这条步道其实只有1000公尺而已，30分钟就可以走完了。走到这里热水桥，这里就是看瀑布的地方。那早期这瀑布是3层，上中下3层，然后从这里可以再上去看第2层、第3层，之后可以绕森林步道啊走到里面。森林步道总长有1700公尺这一条，然后之后可以再从另外 O 型的长颈步道这边下来，然后回到原来这个地方，所以这样兜一圈，正好是内洞国家森林游乐区的步道走法。那如果说体力有限的话，或者时间有限，从这边也可以原路走回去，从这边出去。这是整个这里的地形图。近几年啊，走在步道上，常常会看到有一种植物，那很多同学就在问，因为这个植物长得很像台湾野牡丹，但是它的花跟野牡丹又差很多。正好这里有一大片，跟大家介绍一下。你看它的叶子，是不是跟台湾野牡丹的叶子很像？但是它的花跟野牡丹完全不一样，差很多。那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台湾野牡丹藤啊，台湾野牡丹藤。那它开的花这个样子，结的果是这个样子，红色的啊，跟台湾野牡丹的花完全不一样。那这里整片都可以看到酸角甘属的台湾野牡丹藤。来，我们往前面走一点哈，可以看到这台湾野牡丹藤的叶子比刚才那边清楚。它这个叶子长得真的跟野牡丹的叶子很像哦，所以常常人家会搞不清楚说到底这个是什么东西。这在台湾目前是属于一种观赏植物的，所以园艺种种的比较多。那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还有一个植物是爬藤植物，在台湾也是非常非常常见的爬藤植物，是葡萄科的乌链梅。大家看一下，乌链梅很好认，它的叶子是5片5片这个样子。那我在这乌链梅上发现有一个东西，就是这个，晓不晓得这个是什么？这不是它的果实，这个是一种昆虫做的虫蚁。昆虫会在植物上面做虫蚁产卵，所以这是一个昆虫的虫蚁，坐在乌链梅上面的虫蚁。那至于是什么昆虫不知道，那可能要再进一步去查才知道。所以看到乌链梅上面，怎么有这个疙瘩状的东西？这个其实是虫蚁。这里还有一个植物叫做月桃，台湾月桃种类有17、8种。那这里有一种月桃长得这么高，这种月桃通常它的开花结果是朝上的哦，这个是
大轮月桃。然后他当初日本人发现是在乌来这边发现的，所以又称它为乌来月桃。那这个月桃跟一般月桃怎么认？可以看它的叶子，它的叶子有这种纹路状，感觉好像被车轮碾压过的形状。然后这种月桃的叶子不能包粽子，因为这种有这个纹路状就很容易裂开来。然后你看这里有一片叶子很奇特，它为什么这叶子上会有一排洞，而且排列的这么整齐？其实原因是什么呢？原因是当初这个月桃叶子还没长出来的时候，它的叶子是这种卷状的。当它叶子还是这种形状的时候，这个地方就被昆虫给咬食了，昆虫咬了。那等它叶子长出来的时候，叶子展开了之后，就变成一个洞一个洞排列的这么整齐，所以这个不稀奇，这是昆虫的咬痕。看一下，这里有个牌子，请勿喂食野生动物。我们走在户外，常常会碰到松鼠啊、猕猴啊，或是一些鸽子啊，一些什么哈。那野生动物有野生动物的习性，我们只要在旁边观赏就好，我们不要去干扰它，不要去喂食它，尤其是松鼠跟猕猴，特别不要去喂食它。这是爬山要注意的一些事项。通常走在步道上也会常常看到这种类似的警示牌，注意落石。因为这里正好是边坡，边坡有时候它是挤压的问题，有时候是顺向坡、逆向坡不一样。如果顺向坡的话，下雨很湿，就容易落石，所以走步道经过这种顺向坡的地方，要很快速的通过，才不会产生危险。我不小心看到了一个非常非常值得看的小动物，是什么呢？是青蛙。是什么青蛙？是一种树蛙，绿色的，它的保护色很好，在姑婆芋上面，你看。整只绿绿的，然后脚上还有弧，然后你看它的眼睛旁边有眼线，这个是什么蛙？翡翠树蛙。翡翠树蛙它分布在南势溪、北势溪这边，所以在这里看到它不足为奇。看一下，要跳跑了，那我们不要干扰它，我们就让它在这里好好的休息。好，我们今天内洞国家森林游乐区的介绍到这边结束。我们9点20进来，转了一圈，也差不多12点半了，差不多3个小时的时间。对，那内洞里面不同季节来，你会看到不一样的植物像，不一样的昆虫像，然后不同时间看的东西不一样，所以欢迎大家有空常常到这边来走一走、看一看。内洞国家森林游乐区这里的生态真的非常非常的丰富。我们今天就看到很多，很难得。我们今天看到翡翠树蛙，对，我们还有看到纺织娘，有看到巨网胎蛾，有看到很多植物，像水鸭角秋海棠正在开花，然后你不同时间来的植物开花都是不一样的。对，真的是欢迎大家有空可以常到这边来走一走、看一看，谢谢。